我在多伦多当律师，今年是45年，华人社会需要我帮助的地方，我应该是呀毫无犹豫的。我是出生在马来西亚，那我的祖先是从福建省泉州市的永春县移民到马来西亚，在马来西亚受小学教育、中学教育，那我的大学的教育在新加坡的南洋大学，后来就来加拿大留学。很多人就问我，陈律师，你为什么对法律有兴趣呢？因为我们居住在马来的华人曾经付出了很大的贡献，争取到马来亚的独立。那么独立之后呢，当时很多律师还有医生出来参加竞选，这些政治家候选人在做他们的竞选的演说，给我留下非常深刻。我到了新加坡南洋大学念了历史系，是我对于中华文化有更深层的一种认识。那么我们同时学了很多西洋的文化史，来了加拿大之后有机会我就转到法学院。在我的律师的这个生涯里面，我觉得有一两件事情可以跟大家分享一下。你们还记得那个赖昌星的问题？赖昌星当时他不是跑来加拿大寻求这个庇护嘛？当时呢，在这个中加两国的关系造成一个很大的麻烦。在那个事情不久之前，就是加拿大 OK 最高法院有一个案例，我们在遣送这些逃犯还是被通缉的人回他原居住国，必须要确认不能够有死刑。为什么呢？因为我们加拿大没有死刑，所以加拿大政府不会把一个在加拿大的人遣送回他的原居住国，如果他会面对到判刑有死刑，除非当地的所在国的政府跟我们保证不会执行死刑。所以呢，我就跟梅平大使说，这点如果我们能够同意的 OK 就有机会。后来呢，朱镕基总理给加拿大政府有一个这样的承诺，不判他死刑。我觉得不单是 OK 解决了两国之间一个很棘手的一个外交上的一个问题，同时呢也救了赖昌星一条命。平反人头税，这个是在加拿大华人历史的发展的，也是一个里程碑。不但这个是失去了一个华人在加拿大的屈辱的平反，同时呢，也唤起了老华侨信心跟自豪感。老华侨是修建铁路很多人的后援，是加拿大的国家的贡献很大。我们当律师的应该也要回馈社会，我是义务的法律顾问，因为我知道我们的华人不容易，我们的社团很重要，所以我愿意呢，就是以我的专长来帮助我们社团的发展。我来加拿大已经54年了，见证了社会、经济、政治的发展，见证了我们加拿大的华人生活、工作、奋斗的历程。这本书叫《追求公平》，我们海外华人华侨要得到平等的待遇，是要我们去争取的，是要是我们去追求的，没有人会把你送到你的眼前的。所以呢，我们是永远追求公平。这本书特别有意义，也是我个人的故事，也是说华人海外华人华侨的故事。